Hello，大家好，我们是 TI Voice。今天的舞台呢，也是我们就是从来没尝试过的，是一个四面台，所以说可能在舞台的形式，包括跟大家一起互动的那个方式，都会有一种就是比较新颖的感觉，嗯。告白就像我们刚出的那首歌嘛，那首歌词就是非常的，非常的甜。然后呢，就想给大家一种，就是一种青春，就是这个年纪，就是跟大家告白的这样一种心情。对。那其实这次是六周年演唱会，你们到了第六年，你觉得就是各自每个人，就是这六周年自己最大的变化和成长是什么？六周年，我觉得成长其实跟去年其实就是从外形上没什么太大的改变吧，可能就是内心里就更加坚强或者更加坚定了一种这样的想法。嗯。有交流，见过面交流一下吗？有趣的事情啊，就是因为我们刚开始是在排练室跟导演见面的嘛，所以就是。首先非常惊喜嘛，因为他一下子就进来了，我们其实还在排练都没有想到，然后就很开心跟他们打了招呼，然后就是也聊到了第一次跟他们见面的那个场景。对，就是今天刚好外面也正在下雨嘛，好像现在已经停了，如果说下雨的话也没有办法嘛，还是得跟大家继续把这场演唱会开完这样子。如果说特别大暴雨的话，就可能为了安全，可能大家就会有一些应急的方案这样吧。有没有在心里说就是不要下雨？其实前一天还是祈祷就是昨天下雨今天就可以凉快一点，但是今天就最好是不要下雨了吧。嗯。因为就是我们首先导演那边是韩国那边的一些团队来帮助我们来策划这次演唱会啊，包括一些其他的部分。然后我们的音乐部分呢，因为李伟松老师是新加坡人嘛，所以他们那边乐队也是有一些那边的人，所以说大家就是大家一块来工作嘛，还是为了这个演唱会的效果而考虑。对。其实组合的一些服装呢，其实都是就是为就是大家一块就是定制的嘛，然后个人 solo 的服装可能会有一些大家各自的想法这样。谢谢老师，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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